第571章，打击作案工具。毛氏有些着急地拉了拉赵皇室的衣襟，又陪笑着出了声：“大人，我这表嫂实在是受了刺激。全哥是远近闻名的读书种子，这些年我这表嫂家出人出力地把全哥供了出来，这眼见着要出人头地了，却遭了这么件事。全哥确实有错，但全哥这也是情难自抑。过年的时候我们两家就在相看了，他跟阮明子两情相悦，年轻人嘛，盖被子的时候情难自禁也是有的。可万万没想到，阮明子竟突然翻脸下了这样的重手，真是……”毛氏装模作样的深深叹了一口气，直摇头。赵皇氏攥紧了手，指甲深深地扣入了掌心中。他想起先前毛氏同他商量的那些话：“全哥已经这样了，你这当娘的总得替他未来找个出路。”“是，我知道你恨不得把阮明子给剥皮抽筋，但你就是把他给杀了，全哥那也恢复不了原状了。我倒可以教你一招，不仅可以让全哥的后半生有个保障，还能让你名正言顺地搓磨阮明子，给全哥报仇。你让全哥把阮明子给娶了，阮明子那铺子肯定是要当嫁妆的，这全哥的后半生不就有个保障了吗？到时候他又成了你的儿媳妇，你这个当婆婆的还不是想怎么搓磨就怎么搓磨？只是有一点，这宜锦县的县令听说是阮明子的后台。你不是勾凡县的人吗？咱们去勾凡县打官司去，到时候啊，我们就咬死了阮明子有罪，逼得他必须要嫁给全哥赎罪才行。”诸多话语在赵皇室脑子里过了一遭，他深深地吸了口气，怨毒地看了一眼阮明子，这才垂下眼，哑声道：“不管怎么说，阮明子下手过于狠毒，总要给我们家一个交代才行。”县令捋了一把胡子，没有回应赵皇室的话，反而看向阮明子，似是在等他辩解。阮明子端端正正地跪在堂下，目光清正：“县令大人明鉴，过年时我二婶他们确实在我不知情的情况下介绍了我与那赵家全相看，但我根本不曾中意他，更是在正月里便去了琼崖，远离故土，如何跟着赵家全发展到情难自禁的感情？这点村中人都能替我作证。我这二婶在公堂之上公然撒谎，企图蒙蔽大人，实在恶劣。”县令皱起眉头，又看向毛氏，毛氏支支吾吾的。他们小年轻的事，也不是不可能一见钟情。再说了，书信传情也是常有的。荒唐！县令重重拍案。既然说书信传情，可有书信来往证据？毛氏眼神有些躲闪，说不出个二和三来。我就是个乡下村妇，我不识字，不晓得。这副模样跟阮明子的从容镇定简直形成了鲜明对比。赵皇室在一旁恨声道：“我家全哥一表人才，这个小贱人喜欢上我家全哥根本不奇怪，可气他生的一副好样貌，心却毒如蛇蝎，竟然生生毁了我儿一辈子。大人，退一万步讲，我儿根本没对他造成什么伤害，他这辈子却都被这个歹毒的女人给毁了。单凭这点，这小贱人就该拿他的一辈子来给我儿赎罪。”县令捋了捋胡子：“赎罪？你想让被告如何赎罪？”赵皇室眼神闪了闪，在下头同毛氏交换了一个眼神，声音亦软了些：“大人，我们家也不是那种得理不饶人的。阮明子毁了我儿一辈子，那作为赎罪，他照顾我儿子一辈子，也是他应该做的。您说是吗？”县令不置可否，只看向阮明子。阮明子目不斜视，没有看旁边的赵皇室一眼。他虽没有说话，
嘴角却微微上翘着，像是在讥讽着什么。县令和颜悦色地对阮明子道：“听你们的叙述，你们本就沾亲带故，如赵皇室的诉求是让你照顾他儿子一辈子，你觉得如何？”阮明子回答得十分干脆：“民女自是不愿。”为何？阮明子微微挺直了身子，似是觉得有些好笑，眉眼略略弯了弯。这是我行的正，做的直，无愧于心。为什么要搭上自己的一辈子去做那什么劳神子赎罪？他轻飘飘地瞥了一眼在一旁咬牙切齿的赵皇室，赵家权就由自取罢了。县令呜了一声，皱了皱眉，总归你下手太狠，毁了一个读书人的一辈子。阮明子不卑不亢地接道：“是他品行不端，若没有当时闯入我休息的地方，意图不轨，我如何会动手？是他自己毁了自己一辈子。”勾凡县的县令有点纠结，这是从法理上来说，确实揪不出这个阮姓小姑娘半点过错。你这……县令咳了一声，捋了捋胡子。赵皇室还在那哭喊：“大人要替我可怜的儿子做主啊！”阮明子看出县令有几分想和稀泥的意思，他斩钉截铁道：“大人也不必纠结，一切按照咱们大兴律法来看即可。我朝律法规定，在受到不法侵害时，一定范围内的有效回击是被允许的。对于一名手无缚鸡之力的弱女子来说，当她的清白受到威胁时，打击犯罪分子的作案工具，又何错之有？犯罪分子的作案工具，这话说的，就连正在嚎哭的赵皇室哭声都止了止。张师爷差点喷了。男人想干那事时的作案工具，不就是那啥吗？阮大姑娘真是彪悍啊，竟然面不改色的在公堂之上说起这个。张师爷又忍不住往一旁正执笔疾书的文书那看去，就见着文书额上正冒着细细的汗，把阮明子说的这一段话飞快地记录在了案宗之上。县令被阮明子的发言给震得半天没说出话来。阮明子声音清甜：“我知道大人对赵家权心怀怜悯，觉得他这辈子都要完了，但这是他自作自受得来的报应。我这表婶想让我照顾赵家权一辈子，更是无稽之谈。若此先河一开，那岂不是所有目恋他人而不得的人，都可以强行去霸占他人了？反正哪怕不成功，对方还得照顾他一辈子，这怎么想都不亏。”这话倒也是。县令捋着胡子点了点头，脸上露出几分赞同的神色来。赵皇室跟毛氏简直要恨死阮明子了。